生什么气啊？我知道了，你是觉得我对你啊，没有圣上对皇后那么好。你放心，等你将来快生了，我也像他们那样伺候你。我说的是真的，以后啊，我对你肯定比圣上对皇后要好上百倍、千倍、万倍。那圣上会为了阿姐控制后宫，你行吗？有什么不行的？你听好了，我杨坚对天发誓，除独孤伽罗，此生绝不纳第二人，无姬妾，无别氏，无一生之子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这辈子只许有我一个。你要是敢食言，我就……就什么？我就跑得远远的，让你永远都找不到我。你只会这个？我还……咱回家去吧。听说你女工不行，我从小在军营里给自己缝衣裳，说不定比你还能干呢。谁女工不行了？就你知道的多。那你说说看，这世间有什么是你不会的？生孩子，这事还得你来。轻薄。还有件事，我真的不会。什么事儿？我不会再让你难过了。这些天，你流的眼泪已经够多了。以后的每一天，我都让你欢欢喜喜的。